这位兄台可是来参加集会的？错，我是来打假的。是他？阁下说这话就有些奇怪了，这假从何而来？当然是从你们几个中来啊。别看了，哎呀，说的就你们几个。放肆！你这黄口小儿，竟敢在这里胡说八道。阁下说我等是假货，可有什么证据？证据？没有。真是好笑，证据都没有，凭什么在这儿信口雌黄？就凭我才是作者。依阁下的意思，我们五人之中是有人冒名顶替了你？不，我的意思是你们五个写的诗都是我一个人写的。啊，老张，你扶我一下，我腿有点软啊。这王爷这人是不是疯了？于老弟儿就是那白居易？看我还以为是何方神圣，原来就是一个哗众取宠的小丑啊。阁下若是冒充一个人也就算了，这一口气冒充五人，莫不是我等这些诗作皆出自阁下一人之手不成？当然啦，你是？在下白居易。你就是白居易啊？那个《赋得古原草送别》就是你写的？正是在下所作。那你知不知道这首诗还有后四句？一派胡言。以萋萋芳草升华送别愁情，此诗更上一层，如此才算完整。娘娘，太有本事了，简直是不可思议。哼，下一个。你是杜甫？不错，在下正是杜甫，怎样？行，登高你只写了上半阙，写个下半阙试试。胡闹，这上半阙已是老夫苦心思虑千锤百炼之后所得，这下半阙的词句自然还万里悲秋常作客，百年多病独登台，艰难苦恨繁霜鬓，潦倒新停浊酒杯。公子，这神了！李白，你就是李白？正是在下。那望庐山瀑布，还有刚刚的山中与幽人对酌，皆为我所作。就你还冒充李白？那我这儿有一首《将进酒》，你要是能写得比我好，我就承认你是李白。《将进酒》？听好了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雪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烹羊宰牛且为乐，会须一饮三百杯。五花马千金裘，呼儿将出换美酒，与尔同销万古愁。你听潮汐的声音，
再说我愿意，落日侧耳倾听你耳语，太多的秘密讲给你，太过甜蜜。满天星河，为你闪烁，我手中。